这是大红地坡耶，我们不要感冒了。我今天太阳。来，大红天台湾。在美国读书上班的时候，发现其实很多人不知道台湾是什么，台湾在哪里，所以就一直想要介绍台湾给大家知道。我开渔海，因为我要可能跟我认识台湾的文化。 Taiwanese tapioca balls 就是良缘，下面有说支台湾，中文有一个字就是挺 support。我希望大家就是挺台湾 ，support 台湾，谢谢。 像我还是像我的猫，都像。